魔晶卷，这个是草莓的。哪里的？榴莲的。抹茶。我已经加热了。纯手工制作的。Hello， 大宝子们啊，他又来了。今天的小色系咋样？糯米纸。这比我家冰箱东西都全。
小屁桃，太好吃了。连桶都不放过。Hello， 大宝子们啊，谁动了我的奶酪？还是喷筋的？芝士味的。奶酪芝士味的。又自备了筷子。吃个爆浆蛋糕。哇！没电了。哇塞！Hello， 大宝子们啊，这年头啊，泡面要吃不起了，翻糖做的。又来了，泡面吃不起了，今天吃个素的吧。
小白菜。玉米，胡萝卜，形同陌路，在红馆路口，熟悉的背影，长长的街头，擦肩而过，循环的行走。如果能相遇，拥抱我，握手，蓦然回首，就像那魔咒，望不到尽头。